匈奴是古代蒙古高原的游牧民族，兴起于今天的内蒙古英山山麓。在百花齐放、百家争鸣的春秋战国时代，匈奴便已经对中原政权就构成了极大的威胁。或许你会说，中原诸侯打得那么热闹，怎么没见匈奴来趁机分一杯羹呢？这是因为当时的匈奴势力还不太强悍，再加上战国四大名将之一的李牧在边境镇守，匈奴根本没有能力无法插足中原诸侯的争斗。秦国势大，要一统天下，赵国自然是绊脚石。长平之战后，赵国几近被灭国，不得已之下，赵国便将李牧从边境调回抵挡秦国。只是可惜李牧没能挽救赵国，在嬴政横扫山东诸侯、建立秦王朝的过程中，匈奴也逐渐做大。秦朝建立之后，为了解决匈奴之患，秦始皇命令大将蒙恬镇守边疆，蒙恬不负众望，将匈奴赶出了河套地区。可是到了秦朝末年，蒙恬无辜被诛，赵高和秦二世胡作非为，匈奴瞅准时机再度强大起来。刘邦建立起汉朝之后，匈奴便屡次进犯，对西汉政权构成了极大的威胁。为了肃清匈奁威胁，刘邦还亲自率领大军讨伐匈奴，可是却被匈奴围困在了白登，后来勉强脱身，此后在匈奴面前便放低了姿态。这种局面直到汉武帝时期才得以扭转。不过汉武帝能打破与匈奴之间的力量对比，还多亏了刘邦的夫人吕雉。在刘邦去世之后，西汉的权力便落到了吕后的手里，可是匈奴单于却趁机调戏了他一下。为了打败匈奴，吕后忍辱送了两架豪车，之后对全国15岁以上的少女下了道命令。57年后方知吕后的高明，这是怎么一回事呢？我们一起来看。我们都知道，历史上第一个和唯一一个女皇帝是武则天，但是在秦朝之后，最早掌控整个王朝的女人并不是她，而是吕雉。说句不好听的话，在刘邦去世之后，吕雉和皇帝没有什么两样，只不过她没有迈出最后称帝的那一步而已。当然，这并不是说吕后的能力不够，而是她不想。在刘邦称帝的八年时间里，吕后并没有闲着，在镇压诸侯王叛乱、打击割据势力和巩固汉王朝的统一政权上，吕后功不可没。比如说在处理最棘手的大功臣韩信时，就是吕后出面以迅雷不及掩耳之势将韩信诛杀在密室之中。而吕后积极在朝堂上活动，当然是有目的的，这一切也都为他在刘邦去世后掌权打下了基础。常言道，嘴毒美人心，吕后就是一位相当狠毒的美人。她掌权后不仅将情敌戚夫人做成了人质，还曾打算将曾跟随刘邦打天下的功臣尽皆屠戮。幸好这时候一位叫做郦商的大臣站了出来，劝吕雉不可如此，要大赦天下以取民心。吕后被说动，便放弃了，大开杀戒。吕后在国内呼风唤雨的时候，匈奴自然也没有闲着，不仅加紧了对汉朝边境的骚扰，而且他们的头头冒顿单于还将主意打到了吕后的身上。冒顿单于是匈奴族雄才伟略的军事统帅，当然此人也是一号狠人，在秦二世元年的时候便杀父自立，当上了单于。之后在他的四方征伐之下，首次统一了北方草原，建立起了庞大而强盛的匈奴帝国。刘邦称帝之后，亲自带兵征伐匈奴所遭遇的白登之围，便是冒顿假装失败，引诱刘邦进入了白登山，之后以大军将刘邦以及汉军围困在了白登山上。双方交战数次，匈奴无法占领白登山，汉军也无法突围，一直相持不下。后来冒顿商量好对付刘邦的韩王信的将军一直没有按时赶到战场，这让冒顿起了疑心，便打开包围圈的一角。刘邦瞅准机会，便从此处突围逃之夭夭。刘邦逃跑之后，冒顿更加不可一世，刘邦无奈之下只得采取和亲的政策稳住了冒顿，双方进入了短暂的和平期。刘邦去世之后，冒顿又看到了机会，便想要激怒吕后，进而挑起战争。他便写信给吕后：孤愤之君生于沮泽之中，长于平野牛马之域，数至边境，愿游中国，
陛下独立，孤愤独居，良主不乐，无以自娱，愿以所有，益其所无。意思是说，我就是一个乡巴佬，总想着去你那里转转。现在刘邦去世了，只剩下你一个孤独一生，刚好我也是一个人住，没有什么可消遣的活动，如果你不介意，我就娶了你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各取所需了。收到冒顿的信后，吕后是相当的介意，对于这种赤裸裸的调戏，她差点被气炸，便准备杀掉匈奴使者，出兵讨伐匈奴。幸好这个时候季布又站了出来，他为吕后分析了局势，认为出兵不是上上策，毕竟刘邦亲征都差点回不来，这时候去攻打匈奴岂不是羊入虎口。吕后听后便觉得他说的有道理，于是只能忍辱负重，卑微地给冒顿写了一封回信：单于不忘敝邑，赐之以书，敝邑恐惧，退而自屠，年老气衰，发齿堕落，刑部失度，单于过听，不足以自污，敝邑无罪，宜再建设，借有御车二乘，马二四，以奉长假。意思就是说，我已经年老色衰，没法和你大伙过日子，好在我这儿有两架豪车都送给你，意思意思下吧。冒顿收到吕后的信，自知威吓和调戏的目的已经达到，便就坡下驴，说不知道中原的礼仪，多有得罪，还请吕后宽恕。双方的书信外交就此落下一段帷幕。但是吕后对此一直耿耿于怀，便对全国15岁以上的女子写了一道命令，即女子年15以上至30不嫁，五算。意思是说，如果15岁之后还不嫁人，直接罚收5倍的税赋。如今看来，强迫15岁的女性嫁人，这条命令显然是有些无耻，对于富人来说，这道律令勉强能够承受，然而对于穷人而言，却是难以支撑的代价。一时间天下也有不少怨言产生，但绝大部分老百姓迫于无奈，也只能将女儿出嫁来换取太平。那么这个做法对于抵抗匈奴究竟有什么帮助呢？明眼人就能瞧出来，吕后这道命令意在增加中原的人口。冷兵器时代士兵数量的多少，对于战争的胜负至关重要。当然，增加人口数量是一个漫长的过程，直到吕后去世时，这项政策也没有显示出多大的威力。但是到了57年后汉武帝统治时期，汉朝的人口已由原本的1000多万人增加到了3200多万人，而正是凭借着在人口数量上的自信，汉武帝才得以一而再再而三地征讨匈奴，直至将他们重新赶入大漠之中。所以在汉武帝屡次攻打匈奴这件事的背后，吕后功不可没。如果您觉得本期节目还不错，请您别忘了按一下屏幕右下角的订阅按钮，方便下次给您带来更加精彩的节目。非常感谢您的支持，下期节目再见。